非洲草原乱不乱，平头一哥说了算。他走过南，闯过北，生嚼毒蛇蝎子尾，既被树枝扎过腿，也被鼹鼠咬过嘴。蜜獾作为世界上最无所畏惧的动物，它平头白发银披风，一生尽在征战中，人送外号平头哥。别看它很小，其实它很屌，爱把毒蛇当辣条，更爱毒液裹小脑。哎呀！据不靠谱消息知，平头哥即使被毒蛇咬到，在醉生梦死2个半小时后，醒来还能接着吃。这是刚子，他已经1岁了。今天是他离开妈妈独自生活的日子。妈妈曾说，1日之计在于晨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，必什么必？好汉不吃眼前亏，刚子果断选择剑走偏锋，片甲不留地逃离了现场。哈哈哈！男子汉小丈夫，岂能说去就身？若生活扇我巴掌，我就偷偷暗爽。对，作为刚子知心好友的鼹鼠，怎能看着刚子独自暗爽，便打算自投罗网。本着好友到位，我绝不后退的刚子和鼹鼠发生了口舌之争，口是口着了，舌是真折了。有菜没有汤，食之味不香。妈妈说了，有鸟的地方必有蛋花汤啊！果然，刚子在步行了2分半后，就成功的被热晕在泥坑里。哈哈哈！恍惚之际，他看到有一只鸵鸟端着蛋花汤朝自己走来。一个机灵，大梦初醒，该死的高温，热得直让人打盹。刚子为了蛋花汤，果断离开舒适的泥坑。皇天不负有心刚，原来刚才不是梦，是妈妈的指引。刚子成功发现了一颗鸵鸟蛋，解了口腹之欲。好话说得俗，温饱思必什么必，思英语行了吧？酒足饭饱的刚子真真切切体会到了这句话。看着远处的曼妙的小美，血气方刚的刚子急切地想要发生点皮肉关系。趁着月黑风高，刚子是美人在怀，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